他为什么会来找我们？是因为看到我们后院有很多猫吗？他绕着我们的屋子进不去，马上又跑到我们的工作室。他怎么这么懂呢？他在工作室外面住下来，每天大声讨饭。有没有可能他一开始就锁定了目标，要找到那个人，盯住他的屋子，不要走开？但他又防着悉数，直到11天后，呼噜声绵绵不绝，悉数一抓成功，我们又不禁怀疑，他是不是早就等着这一天？这支影片跟您分享一只小橘猫找到家的故事。我们是不经意的，它却像是早有谋划。小橘是在下午5点多的时候出现在邻居的院子里。不怕，哎，乖乖来，宝宝来，慢慢的，慢慢的，不怕啊。你闻一下，宝宝，糟糕，它下去了，如果它下去，它就上不来了。小橘猫看起来像是来找猫猫玩的，它遇到了小璇，小璇非常好，它对每只猫都很友好。我们在后院有留了一个小门，当流浪猫有需要的时候，让它们进来。不行啊，它只能往另外一个方向翻，它挡住了，它应该不知道怎么来。哎，乖宝宝来啦，那你自己过来好不好？自己过来行吗？来吧，宝宝。很安全，你吃吧。怎么办呢你？不怕宝宝，小心翼翼的。不怕，又退回去啦。不怕了，宝宝。宝宝，宝宝，哎，出来啦，宝宝。他跟姐姐在玩，但他进不去吧？你出来了。进不去，没着急。好不容易找到了大本营了。美景，哎，你去跟小宝宝说一下好不好？让他不要害怕。快点，用你的猫语跟他讲一下。快点，快点。我们跟丢了，但听声音，小橘应该是穿过了这一大片灌木，从另一侧邻居的后院跑到前院的。来看一下小橘的路线，最开始它是在我们东侧邻居的院子里，然后到了我们的后院外面，再从西侧邻居的院子跑到前面。它这是在围绕着我们的房子找进去的路吗？他终于找到我们前门了，太好了！宝宝，快来吃饭。小罐头。细数手机播放的是焦耳焦糖的叫声。小橘猫跑到我们工作室去了。小橘跑到了工作室的前院，这里是流浪猫每天来吃饭的地方，大概有5、6只。2个宝宝都跑到树上去了。今天下午那个小奶橘，然后还有阁下，太好了，小朋友一起玩，他应该就没有那么紧张。这个哥哥是百川，他不会伤害你的，不用担心。哦，百川在抓树呢。哎，我们可以这么近啊，真棒！顺川，啊，他背后就是小橘，小橘橘来了，宝宝不怕，来了。现在下了很大的雨，现在很担心昨天发现的那个小奶橘，今天一整天到现在为止我都没有再看到它，也不知道它躲在哪里。细数半夜被小橘叫醒，为什么会有猫的叫声？来吧，它真的在后面呢。你进去，全部都进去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饭放在这里，你要来吃饭哦。不怕，你看这个是瑶瑶，瑶瑶最会照顾宝宝了，瑶瑶。好了，瑶瑶，你在这边就好了，你不能跑出去哦，你让宝宝吃饭。啊，天哪，那是百川，百川也来了，真的是太神奇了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？
宝宝不怕不怕，后面那个是百川，那只不怕。百川是悉数照顾的流浪猫，真乖。我们很快会分享它的故事。那个是百川，不怕的啊，他说我会照顾你的。乖宝宝了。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不怕，进来吃吧。小菊应该是发现了门后有很多猫。我把这个放在外面。哎呦，大家可以出来了，宝宝们。里面有10几个猫猫。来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出来吧。我听到小橘猫在叫。哎，5号是你来啦！5号宝宝，哎，不怕不怕，等一下哦。小橘，你在哪里？啊？小橘，我听到你声音了，你在哪里呀？现在已经是今天的第3场暴雨了，那小奶菊不知道怎么样了。我现在去楼上看一下。哎，拉一下宝宝，拉一下，拉一下。哦，还好，还有吃了一点。来了，不怕不爱。糟糕了，他被吓到了。他刚才就躲在这个玻璃门背后，我不知道啊。我又听到小奶菊在叫了。你在哪里？来，上来，上来呀！哎呦，宝宝来了，吃饭饭，不怕不怕，你吃你吃。不怕，我走远一点。乖宝宝最乖乖了，不怕不怕，哎不怕，不走不走，最乖乖了你。后院比较安全。小菊一大早就在后门等了。不怕不怕，宝宝哎不怕，哎乖乖的哈，先轻一点啊，别跳了，等你看。要不然就只能把玻璃门打开。小菊把工作室后院当成她的家了，这里比较少打扰。晚上好，宝宝，不怕了，不怕，不怕，不怕，宝宝。每次开门，小菊都要躲开，不怕，不怕。她还是很警惕。哎，乖乖宝，宝宝们进去啊！来吧，小菊来。哎，乖乖的。有一个宝宝的声音。这些天，悉数都竖着耳朵，哪里？一听到小菊的叫声，就赶紧去找。宝宝，你饿了是不是，宝宝？你怎么还在那边？你应该可以上去啊！你去上面，我后门放啊。等着吃饭了。不怕宝宝，不怕宝宝。今天开门的时候，小菊没有躲。我刚刚看到小菊现在是住在帐篷里面。不怕宝宝，不怕。我靠近它大概20公分，它就会害怕。能不能再近一点，宝宝？不怕啊，不怕。来吧，吃饭饭。吃饭饭。今天的第2餐，来吧。小菊伸懒腰了，悉数决定伸手看看。来闻一下，闻一下我的手，认识一下。哦，这样子啊，来闻一下，闻一下我的手，来，不怕，认识一下吗？不怕啦，不怕啦，乖宝宝，不怕啦。哎，碰到头了，你后面有一群捣蛋的哥哥姐姐们，不可以呀。我都有点想直接抓了算了，又怕没有抓到，然后吓到他。
哎，棒棒，闻了一下手指。小菊现在是住在那个帐篷里面，暂时还算安全。但是先不管你，太多事情要忙了。就挺奇怪的。其实工作室的前门一直都有猫粮，但是小菊它就偏偏不在这里吃，就一定要到后院。但是我们实在是想象不出它是怎么跳上去的，因为对它来讲这个太高了。宝宝，你快上来，快来我房间。来吧，宝宝，还有哥哥来了。哎呦，他真的要进来。小菊来到了空调架上方的房间，西叔想骗他进来。不怕不怕，哎不怕啊！快来！哎，赶快来！看来要很饿才行，可能刚才还没有饿到那个程度。行吧，那先这样吧，让他自己吃。好像是小菊在叫。啊，小菊，小菊宝宝，你在这里呀、要吃饭饭啦！要吃饭饭啦，肚子饿啦。这个小宝宝，闻一下。你乖一点呢。摸摸好不好？哎，闻一下。哎呦，那闻一下。你现在不怕我了？隔着纱门他就不怕。来啦来啦。这个是谁呀、双节棍，不能打他哦。哎，不可以不可以，你是谁？不能这样，人家是宝宝了。来来，宝宝来。西叔加猫粮的时候都会控制一下，放太多的话他不够饿，就不愿意忍受西叔伸出去的手，放太少也不行，他就有可能会跑去其他地方找吃。来吃啊。那，再闻一下，再闻一下，不怕啦，摸一下头好不好？那，再摸一下，不怕了，宝宝，哎，乖乖，那再闻一下，慢慢吃，慢慢吃，慢慢吃，有进步了你啊，偷摸，偷摸，不怕，不怕，不怕。不怕啊，让你习惯一下。哎，再摸再摸，我相信他抓简直就可以抓了。不怕不怕，哎，不怕，他已经习惯了。好了，你先吃吧，不要担心。你要进来吗？小菊来了。我们这么可爱呢，来进来吧。我们网可以稍微拿进来一点点。来吧。可以闻一下花吗？晚上这一餐很热闹，家里的孩子们都来看他。小菊主动闻了西叔的手，他的防备心又少了一些。不怕不怕，宝宝不怕，你怎么了？天哪，这小家伙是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你没有被虫叮到吧？你不要吓我啊！叮到我只好赶紧把你带进去了。怎么办呢？不怕，过来，你过来呀、不用躲帐篷，过来。哎，不怕了，过来。哎，真棒，很棒。哎呦，饿了，肚子饿了，宝宝乖了。这你是男生还是女生？你看，男生，来，你打屁股啊？摸摸摸摸摸摸，哎，摸摸。哎，可以了，这是我第一次可以这样子。明天我帮你弄一下足球室。哎，等一下，吃吧吃吧。哎呦，警察真的有伤。你看到我了，他这么乖嘞！天哪，赶紧给你找领养。那我们先进去好吧？哎，你摸完拉一下。好，大家都认识你了，好的。是吧？哎，不怕啊，乖。哎，怎么办？有那个。只好委屈你，现在脑子里面稍微动一下了啊。他还在打呼噜，不可以，现在还不行，他还在隔离，现在不着急，虽然你们都认识，
出去，快出去！猫砂盆，实在是找不到小的猫砂盆，我又找了一个保鲜盒。你的呼噜声真的是超响的，怎么会这么响啊？我们这么会打呼呼啊？这样子啊，好吃啊，好吃。可是他在外面的时候看起来就很胆小啊，很谨慎。他进来真的完全是反差，我都惊到了。对，自从我抓到他进来，他就没有害怕过。哎呀天哪，他真的是，因为蛮意外的，我以为他只对你好，没想到他看我第一眼就 OK 了。我从来没有去喂过他。他一看到我们就打呼噜，他验证过了，完全不用担心。我们叫他无忧，和无双同辈。现在我们有4个小朋友，无双无忧，还有娇儿焦糖，都是天使小猫，希望有人能领养他们。